牛背粥在哪里啊？这个牛背粥到底在哪儿呢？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揭秘。翻遍中国香港的地图都没有找到任何一个地方叫牛背粥，无论在地图还是网络上，牛背粥就是个虚拟的存在。刑事侦缉档案里的风木水火土案是多少人的童年噩梦？为了克服这个童年阴影，我开始寻找牛背粥。那个阴森的小岛，那个出现恐怖案件的大宅，还有那个天玄会的祭坛，到底在哪里呢？今天就为大家一一探索，摆脱这个缠绕多年的童年阴影。从香港的马料水码头或者西贡的黄石码头乘坐小轮，逐渐映入眼帘的就是牛背粥。牛背粥在现实生活里就是大热的塔门岛，哈哈，大家没想到吧？等等，先别划走，一定要看完，因为有很多重要的场景，比如大宅和祭坛，并不在塔门岛。我们跟着大勇、恩童、忠义、斯隆当年的步伐，从码头走到村里，20多年来的景色没有很大变化。塔门这里景色壮观，尤其是这片海边大草地，当年大勇和恩童就是在这里谈心。这里并没有发疯的熊建日，没有处心积虑复仇的谭志朗，也没有城府至深的曹向东，有的是海风与草地，蓝天与白云，还有寻找食物的黄牛与野猪。最后把牛背粥走遍，其实都不会找到案子里的大宅和天玄社的祭坛，所以我们继续在路上寻找恐怖大宅。细心的观众其实会发现，大宅呢叫浩然炉，在香港新界另一头的大埔九龙坑，中西合璧的设计，外形独特，而且有一个大花园，曾经被列为三级古迹，所以浩然炉其实也在其他的 TVB 港剧里出现过，连日本的岩井俊二执导的日剧 MV 也在这里取景。大宅是不开放的，所以只能外观。其实大宅附近的环境非常清幽，谈不上恐怖。而且如果你下次坐东铁，在粉岭和太和之间一直朝东看，就会发现浩然炉。寻找牛背粥之旅，我们走到了最后一站天玄社的祭坛。在现实里，这里其实是抗日英烈纪念碑。抗战期间，西贡是香港抗日的重要根据地，碑文上写着，抗战胜利疏忽40余年，亡者已矣，我辈每念往日游击队战士与地下工作者抛头颅洒热血，为国为民前赴后继，献出生命，据可查考者已有70人，黄土长埋，默默无闻者尚不止此数。港剧里的故事终究是虚构的，但现实中的故事每日都在成为日后的历史。希望这次寻找牛背粥之旅为大家摆脱这个童年阴影，了却大家对牛背粥的好奇。今晚大家做个好梦哦。